信不少喜欢周深的朋友都跟我一样，最近几天彻底沉浸在了周深的《紫禁城》主题曲《光亮》中，久久难以自拔。第一遍听可能不会感觉到有什么特殊之处，但越听越上头，越听越有味道，每次听都会有不同的感受。所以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周深的高能佳作金曲《光亮》。本以为这次还是以文化为主的纪录片，万万没想到有了周深的加盟，独具特色的嗓音确实给该片画上了浓墨重彩的一笔，热度可谓持续上升。毕竟哪里有周深，哪里就少不了名场面。主题歌《光亮》 MV 上线之后，官媒纷纷点赞转发，随便点开一个视频，点播率都成功破亿。由此可见周深的实力有多么强大了，口碑点播双丰收。MV 上线之前，只知道有12位正能量高水准的实力派歌手将会亮相，并没有给出具体的嘉宾阵容，所以周深的出现让全网观众都眼前一亮。看得出官方这次确实走心了，能邀请到周深来演唱主题曲，正片自然也错不了。周深这次的出彩的演绎再次让观众颠覆了对他以往的认识，甚至有人直呼周深完全可以跨界当演员，诠释任何角色都代入感十足。事实确实如此，别看只是一支简单的音乐 MV， 但却被周深扛打的表现诠释出了不一样的质感。换句话说，能在紫禁城唱出历史厚重感的歌手，纵观整个华语乐坛，也就周深能达到这点了。之所以这样说，并不仅仅是周深的业务能力优秀，在人品方面也比其他歌手略胜一筹。出道至今人设从未翻车过，理由很简单，因为他压根儿就没有人设，镜头前什么样私下里还是什么样，从来都是正能量爆棚。从某种层面来说，也就周深能 hold 住紫禁城的强大气场。换作其他偶像歌手的话，必然会遭到群嘲。要知道，不是有流量有人气就能在紫禁城开唱的。在这首 MV 中，周深一袭红衣搭配黑色内衬，显得十分帅气，满满的中国风扑面而来。一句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一蓑烟雨任平生，听得观众回味无穷。再配上唯美的画面，特别有老北京的即视感，给人一种仿佛置身在紫禁城领略老北京文化的感觉。不得不说代入感实在太强了。这次周深在原来的基础上还增添了戏腔的唱法，细心的观众应该都发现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周深的戏腔每次都令人耳目一新，难度也越来越高。黑豹张琪在披荆斩棘的哥哥中用戏腔演唱了悟空，成功出圈，圈了不少路人粉。但在这之前，戏腔这种唱法对于周深而言简直就是小菜一碟，只有他不想尝试的，就没有他驾驭不了的。空灵的嗓音与独特的唱腔把老北京的韵味体现得淋漓尽致。可能谁都不会想到，只有短短几分钟的单曲 MV 居然能够刷爆全网，而且在短时间内周深毫无保留地把自己的强大唱功展现了出来，全程都在断层输出，高能不断。老北京历史文化与现代音乐相结合，仅凭几分钟的时间就让全网观众见证了600年的变局。没有任何一个废镜头，活在这个浮躁的社会当中，我们确实太需要周深的歌声来慰藉自己的心灵了。只有他的声音能让我们在浮躁的内心彻底沉淀下来。值得一提的是， MV 光亮把紫禁城的不同景观都呈现了出来。随着周深的歌词，从白天到晚上，随便一张截图都能被网友当作手机壁纸。除此之外，还增添了不同的角色，将现代与历史来回穿插。与其说是一支 MV， 倒不如说是一部短片音乐剧。关于紫禁城的音乐只多不少，但是直戳观众内心的恐怕也只有这首《光亮》了。站在红墙边上的周深仿佛在跟历史对话。 MV 进行到22秒的时候，还有一段出圈名场面，一年四季春夏秋冬，紫禁城的各种美景都能尽收眼底，就连雪景都被拍了出来。对于北京人来说，雪后的北京城一夜之间就能回到曾经的北平。周深虽然不是北京人，但从他的表现中可以深刻体会到他对北京城也有一种特殊的情感。
不然的话也不会在百忙之中特意赶到紫禁城深情演唱这首《光亮》。总而言之，这首歌不光是一首音乐作品那么简单，它承载的是精卫历史以及中国风文化，能够刷爆全网也是情理之中的事情，值得所有人反复回味。不知道大家对周深的这首《光亮》有什么不同的看法吗？